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驹老师。我们今天来到第三章，那第三章会帮大家分为三个小章节。第一个章节就是基础的核心，还有脊椎的练习，还有暖身。那再来是侧腹部，最后的话是进阶的核心动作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准备开始喽。那第一个动作呢，我们就会坐在垫子的中间，那这个动作叫做滚球，它可以按摩到我们的脊椎后背，然后启动你的核心肌群。那双手食指交扣在你的小腿的前侧，让你的头顶向上，脊椎延伸。那你觉得 OK 的话，把你的两个脚试着离开地板，这时候你的核心就会要出多一点力量，肩膀放松，视线看向前方。好，准备好，我们吸一口气，身体拉长，吐气的时候轻轻的让身体像一个球球一样缩下来，往后躺。吸气的时候上上，坐直，吐气的时候下。试着让动作做流畅。那你们在一开始练习的时候，可能起来的时候会有点摇摇晃晃，或是脚尖碰到地板，没有关系，多试几次。感受你的力量集中。再做两个，可以停顿大概两秒，感觉稳定以后再向后走直，我们就完成了。好，那我们接着做第二个动作。做好以后呢，让你的脊椎拉长，然后我们等一下会顺着你的脊椎一节一节的向后来到你的身体，很像英文字母的 C 一样，肚子用力。然后这时候会建议大家一样可以夹一个砖块或是枕头，吸气的时候向上延伸坐直，吐气的时候下，手放松，可以轻轻扶着你的大腿，吸气向上，吐气。这个动作可以启动你的核心，会觉得肚子开始有点硬硬的，然后会酸酸的，吸气再向上，吐气，最后一次吸，吐气。记得我们前面练习的吗？鼻子吸气，然后嘴巴吐气的时候，肚子用力，大腿内侧绷紧，最后你可以 hold 住，再慢慢的吸气向上，然后往前休息一下下。好，然后卷上来以后，我们会来到第三个动作，抱着你的脚往后滚，安全的让自己躺下。好，把你的双脚放到地板，身体放松。那这时候我会有一个小步骤教大家做接下来的核心用力的动作。你可以先把你的右手穿在你的腰椎下，让你的腰椎去夹紧你的手，这时候你会感觉你的骨盆是微微的后倾，这时候肚子就会用力。然后另外一只手放在你的腹部上，感觉很像三明治一样，力量都集中夹紧，然后让你的膝盖，之前有说过，来到你的骨盆的正上方，小腿大腿呈现90度。我们的手放在这里是为了让你的避免你的脚起来的时候你会这样 arch， 这样 arch 就表示你的肚子没有在用力，就会变成腰去负担你的下半身的力量，就会很吃力。所以初学者的同学会建议你可以把手穿着，来到这个三明治的感觉。那准备好以后吸气绷紧，吐气，让你的右脚轻轻的向下，快要碰到地板的时候 hold 住，这时候你就会觉得绷紧的感觉。所以如果变成这样就不对，你就要感觉全程你的腰椎夹紧手，很重要哦。吸气回并拢，吐气左脚下，吸，吐气。有没有发现吐气的时候都是用力，然后配合离心的动作，吸气回，吐气，再一次哦，吸，脚并拢，吐气，把气吐完再回来，吸，吐气。好，那我们就完成三个就是基础的动作。那这三个动作大家在家里练习的时候可以做10到20下，
去慢慢的感受你的身体，所以不要快，你的呼吸跟动作一定要融合。很多同学就是平常很急性子，所以动作就做得很快，但其实你在动作做越慢的时候，你才可以越容易控制你的肌肉的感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会来到脊椎的动作，那这一次我们要把双脚延伸出去，然后把你的脚踝勾进来，身体像 L 一样坐姿。这个动作会有点点吃力，因为你的大腿前侧也会一起用力，包含你的整圈核心、腹部跟腰椎的肌群。那肩膀放松，双手来到你的胸前合十，吸气的时候双手向上。这边会试着让大家停留一下下去，感觉一下你整个脊椎用力、核心出力的感觉，会有点辛苦，可以停留大概五个呼吸。吸气的时候感觉身体延伸，所以不会越来越垮哦，肚子一定要用力，坐直。五个呼吸以后呢，让你的手来到你的胸前，吸气的时候延伸，准备加入扭转哦，吐气我们往右边扭转，吸气回到中间的时候，感觉脊椎在拉长，腰不要垮掉，吐气转，再吸气。延伸吸，回到中间，吐气扭转，再做一趟哦，吸气转高的感觉，所以不会变成这样子哦，这样是错误的。吸气提醒自己延伸回正，吐气回到中间，好，放松脚屈膝，往前休息一下。大家做完刚刚动作是觉得好像开始就马上出汗了，所以你们可以这样动一下你的脚背放松一下，好，让身体前弯，让你的整个下背背部休息一下下。好，再卷上来，我们就要做第二个动作，天鹅旋转。那这个动作呢，大家一样让双手来到你的胸前，好，吸气的时候向上，沿着你的脊椎延伸，吐气的时候往你的右脚的方向出去，看向前方，吸气的时候右手展开，加一个扭转，看向你的右手，胸腔会整个打开来，吐气回来，头记得放松，吸气卷上来，拉长，吐气换左边，头垂下，吸气左手开，这时候拉长你的整个脊椎跟背部，吐气回，吸气卷上来，吐气往前，吸，注意呼吸跟动作哦，吐，吸气回，顺着脊椎往上坐直，最后一次，吐气，吸气打开，吐气回来，吸气卷上来，双手向上，吐气一样前弯放松，那刚刚的动作呢，大家可以一次大概做十下，一边一下，一二三四，然后做十趟，休息一下就会很有感觉。